你真的以为严一只是一个简单的网红吗？其实严一背后隐藏着3重不为人知的身份，特别是当爆料人说出最后1重身份时，着实让一众网友都惊掉了下巴。第1重身份就是2个萌娃的宝妈，曾因为带孩子参加天籁新生，凭借一首小美满火遍全网，被粉丝亲切地称为国民宝妈。第2重身份竟然是先知鸟7A 抗菌内裤的战略官，因此严一每次直播结束前都会拿出这款抗菌内裤作为福利回馈粉丝。考虑到内裤价格太高，为了让更多的粉丝能拥有这款内裤，严一二话不说，直接带着团队前往生产总部谈判，终于将这款内裤的价格打了下来。就在严一爆出价格的那一刻，一众网友都不敢相信能这么便宜。在带货完这款内裤后，严一也是无意间透露出自己的第3重身份。如果说你此时此刻还在穿纯棉的，什么紫杉醇的那一种，你扔掉它。连底裆来了1A 抗菌都没有，更何况今天我们的底裆是7A 抗菌。我做直播带货都5年了，卖内裤也卖了5年了，我都是不会卖什么大品牌的内裤啊，什么特别贵的我也不会卖。这一个内裤它就是一个消耗品，2、3个月要换一批，对不对？要不然很容易滋生细菌，然后对于我们女性那方面不友好的。尤其是夏天到了，大家都知道潮湿啊，天气热呀，私密处一出汗的话，出汗内裤底裆就特别容易有小买卖小菌菌。你们的内裤底裆一定要穿这种带有7级别抗菌的，对不对？这个底裆它会有一个什么呢？它叫做一个乳液清理的精华在里面，它是能够帮助大家夏天到了蒙古帮你的防臭防异味的这样一个效果。这一个内裤真的是绝了，这个颜值高级的琉璃蕾丝内裤，弹力非常的好，可以穿到160斤，而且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薄到真的透过它能看到我的脸，它就是薄到感觉穿了又感觉像没穿一样，而且它真的很丝滑。像这个内裤，你看它这个蕾丝拼接都很洋气很时尚。今天你们在外面买一条就40-50，对不对？今天100块不要了，200块也不要了啊，50块都不要了，39.9块我给你发8条，直接一个礼盒给你们包装，给你们发货。今天在我直接核算一条内裤4块钱，你买的是7A 抗菌，宝贝4块钱你连一次性内裤你都买不到。今天在我这边买的是7A 抗菌大品牌，对不对？